男子转弯没打方向灯，被远景拦下，态度看似配合，但他散发浓浓酒气，还说自己没酒驾。忽然酒测器支援梁树植，远景怎么也没想到男子这时语出惊人，吓坏大家。不好意思，这是我们，我知道一下，我们他没人动，我一般的确诊。什么酒驾妙辨防疫破口，男子竟还理直气壮继续将没完。人动我确诊，然后他把他抓起来，然后他没人动，后来就把他领出去，他这边讲。该说太诚实还是太嚣张，警方一查，这名40岁张姓男子确诊，隔天就要解除隔离，没想到他却在前一刻按捺不住，竟把手机放在家中规避电子围篱，违规跑出门买酒喝，确诊还酒驾违规啪啪噪，无视公权力，这下量罪一并遭到法办。记者杨忠胜、黄玉兰台北采访报道。